大家好啊！看看这个马拉多纳，这老了之后这身材都走形了啊。这个年轻的时候他的身材就是矮壮，有人说要是你跟他个人对抗啊，冲撞，合力冲撞，就跟撞在一堵墙上似的啊。看他这后背光着膀子纹的是马克思，胳膊上纹的是切格瓦拉，这个脚脖子上纹的是卡斯特罗啊。那么他认同的是马克思、卡斯特罗、切格瓦拉这些人啊，出于时髦还是真心爱戴啊，还是没有什么文化，那就不知道了啊。最近啊，这个川普总统啊，采取了很多行动，重磅排干华盛顿官场的沼泽，把这些坏人都要给挖出来啊，连根拔起。川普通过白宫与国防部的联络官叫怀特豪斯，在星期三的下午发出的指令，开除了国防部11名知名的顾问，包括基辛格。基辛格一直就是卖国贼啊，还有奥尔布莱特。奥尔布莱特是奥巴马还是小布什时期的国务卿，他是来自捷克首都布拉格的犹太人啊，奥尔布莱特是老太太，还有退休上将鲁德黑格，前众议院情报委员会的主席哈曼，还有前国防部首席运营官鲁迪德莱昂都被开除了。还有谁呢？还有前众议院多数党领袖坎托尔和前财政副部长、财政部的副部长麦考密克都被开除了，还有前副检察长杰米、美国首席核谈判代表约瑟夫、美国国家前副安全顾问、前国防部高官富兰克林·米勒，这些人都被罢免了。他们都是华盛顿沼泽的一部分啊。看看川普啊，川普喜欢玩儿。川普也一直走在美国这个新潮啊、时尚 fans 这个前沿啊，他又是大亨大款，还是娱乐界、主持界、体育界的明星。川普是个老顽童哈，看看这个汪精卫啊，汪精卫的老婆在汪精卫被定为汉奸之后说过，说毛先生亲俄是吧？蒋先生亲美，汪先生亲日，有什么错吗？是吧？汪精卫说过："中国若亡于日本，尚可复国；若亡于苏俄，则万劫不复。"蔡英文啊，随着川普对中国开启贸易战，台美外交关系持续升温。台湾总统蔡英文宣布启动潜舰国造计划，潜舰就是潜水艇，国造自己造，不再买了。之前买过荷兰的，也买过美国的啊。
是台湾首次自制防卫潜艇。尽管美国 CDC 啊疾控中心警告说人们应该待在家里以遏制新冠疫情的蔓延，但根据美国汽车协会之前进行的一项调查显示，仍然有5000万人在感恩节假期期间出行。美国就是建立在汽车轮子上的国家啊，美国几乎是人手一辆车，也几乎是人手一把枪啊。法国从中国手中夺回塞尔维亚首都的地铁项目。之前有人说啊，说在塞尔维亚，俄罗斯人是老大，中国人是老二。现在看来，中国的地位也没那么稳固啊。这个地铁项目的这个金额应该挺高的，这对中国是一个损失啊。好，就聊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